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想到无名，导演积极回应差评，说明黑粉的可笑，王一博低下头苦笑。农历新年的最后一部电影《中国乒乓》也在过去几天上映。今年农历新年庆祝活动的大部分节目仍然令人印象深刻，感觉很多小伙伴都知道今年有好几部贺岁片在做宣传了，看起来更上一层楼。这主要是因为很多电影都加入了新生代的演员，其中很多也是具有一定关注度的演艺人员。其中一部叫《无名》，是陈二导演的，梁朝伟、王一博、王传君等人都出现在其中。由于王一博的流量艺人身份，这部电影自上映以来就饱受争议，甚至有人选择抵制。对于如此苛刻的评论，导演似乎并不在意，反倒给出了很好的回应，并称黑粉太不专业了。明天上映的第一天就会有很多批评的声音，甚至有细心的网友发现，那个时候一部已经上映的电影还没有结束，很多黑粉都看不下去了，等不及开始给他恶意中差评了。黑人支持者这次没有表现出同样程度的奉献精神的说法有些道理。除了开始提前给差评和差评外，一些网民还发现大量来自其他国家的 IP 地址正在评论这部电影，一切都被推向了极限，这也是无名的开场配乐迟迟无法上线的原因之一。说起各种绯闻，从主演到导演，每个人都可以通过眼神辨别。在最近的一次新闻发布会上，导演对已经发表的许多负面评价做出了建设性的回应。其中一条评论提供了黑人支持者表现出的不专业行为的额外证据，并建议他们甚至应该被罚款。刚刚公开的片名是《无名》，但评论中提到了《长空之王》中将要出现的空军。王一博在《无名》和《长空之王》中都有主演，《无名》的拍摄时间早于《长空之王》，你还没有能够与《长空之王》会面，他还没有宣布什么时候完成这个过程。由此也可以看出，对于王一博即将上映的电影，黑粉们似乎是有所准备的，而片方对此的回应也是爆笑。这些惨不忍睹的评价让黑粉们更加屈辱。可能这次王一博的第一部电影上映后，会有相当数量的黑粉，然而没想到现有的黑粉竟然如此肤浅，漏洞百出，让人摸不着头脑。王一博最出名的是他的流量艺人，尽管如此，他首先是一位艺术家，广大网民都认可了他在某个领域的杰出工作，这也是他有成为怪物的潜力的另一个原因。电影宣传片启动后，导演和其他合作者多次表达对王一博的敬佩，导演更是确认王一博是他认识的第一个演员。王一博面露难过之色，在现场低头看着导演在台上回应他们受到的负面批评。这个时间点，这部电影已经上映有一段时间了，大家可以看到，大部分的差评都是针对王一博的，这是无法避免的后果。我感觉导演和其他团队已经把这个纳入了选王一博的决定中。结果，王一博虽然语言不通，但内心却十分脆弱，说不定铺天盖地的负面评价或多或少都会给他带来压力。希望各位爱看电影的朋友客观评价，注意不要轻易伤到一个真诚热爱工作的演员的心。最好再拖一段时间，不管电影票房多好，王一博已经在影坛打响了名堂。一个人越是在意，就越是心狠手辣。很明显，王一博对电影的高度重视是要保持匿名。为了宣传《无名》，导演和王一博去了多个不同的地点，和观众一起观影，然后接受了观众的反馈和感想。然而，越是担心，就越是遭到恶毒的诽谤和差评，这实在是让人无法忍受。这张照片成为王一博事业的绝佳跳板。上线首日，尽管是此前默默无闻的顶级口碑，却遭到了黑粉的集体打击。从各方面来看，王一博本人就是这件事的针对对象，梁朝伟也受到了牵连。接受任何电影、与任何人合作等等都是一些例子。我能感受到知情人对这个努力的年轻人的深深仇恨，也能感受到人性的扭曲。而一博在路演现场给出的回应是，用真心换你的真心。
这个讨论的前提是你要有发言权，必须先去影院看《无名之辈》，这表明了对您自己和您周围其他人的尊重。为了提供客观的评价，我会说目前的电影档期不好，这对票房收入有负面影响。不过好就是好，有经得起时间考验的能力，不妨多等一会。一博曾经跟我说过，不喜欢我的人来看我表演，就是想看我在别人面前被羞辱。明确表示，王一博不希望自己被黑的事情对其他演员或剧组的工作造成任何影响，他只是想让更多的人关注他，然后提供反馈。也有人断言，程二导演把直白的叙事搞得一团糟，叙事缺乏连贯性，交代不清。其实这是因为叙事风格的不同，无法用连续剧的方式来解释。毕竟仅只有2个小时的电影，线索可能是一帧画面，也可能是一句话。即使你很用心的阅读资料，如果有很多片段，你仍然有可能被其中的1-2个片段弄糊涂，这是完全可以接受的。虽然这部电影有一定的门槛，但小学生也能看得懂，我们也必须这样做。比如说，我没有忘记江疏影这个角色最后还是死了，她穿着深红色的旗袍跑到灌木丛中，好让她被枪杀。江疏影在不同场合被放出刑场的传闻不断，电影中暗示对立的2个派系并不想杀她，虽然他们并没有直接拒绝。有必要再看一遍。也有网友表示，何先生梁朝伟士和叶密王一博士明明知道自己属于自己的群体，却还是继续战斗到死。生死搏斗是不是很重要？如果您仔细检查它，您将能够确定它是否是必须的。如果你没有看清楚，这并不意味着电影没有解释它，相反，它只是意味着我们没有看到它。程二并没有像历史书那样给大家讲述这段历史，而是通过几条时间线来梳理人物刻画，描绘了那个时代生活在不同社会经济阶层的人物。利用这部电影中呈现的历史和文学内容很简单，黑子表示人物的性格与历史人物的性格不符，他对一切都一头雾水。但是反过来说，不管是电影还是电视剧，照搬历史人物，改变历史人物结局的人大有人在，不是吗？为什么所有被解释、暗示或针对任何事物的事物都必须用作借口？有些路过的人看了这部电影，然后决定去看它，尽管他收到了各种各样的负面评论。我忍不住咯咯地笑着问，这就是你们黑子想要的吗？按照导演程二和主创团队的说法，他通过网络提供了大量的背景资料，在使人性科学和故事的历史更加广为人知之后，他激发了大批人的冲动，想把它演2遍、3遍、5遍，甚至6遍。导演对人性的审美和把握、叙事策略、新演员的培养都做到了很高的水准。每一个人物、光影、台词、乐谱、实物、镜头都值得细细品味，在票房上与其他电影争抢观众眼球，实在不合情理。不管他的电影票房有多好，王一博已经巩固了他在电影圈的地位。杨绛先生道，我们何必在乎这个乌鸦在这个境界犯下的罪行？天鹅也是有罪的，他们的思想水平根本不是可比性的，敬而远之就行了。此外，无名将于10月15日在香港向公众开放。Watched 是任何有兴趣观看匿名电影的国际朋友的去处。再一次，只有时间会证明一切，因此最好再拖延一会儿。感谢您观看视频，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